先用选区工具把皮肤框选出来，然后给眼睛周围铺上大范围阴影，腮红也打上。嘴巴也铺上固有色，眼白大家用偏冷的灰色就可。眼珠固有色也来上，眼人一笔点出来，画的圆如果有出入就可以调整这四个点。今天眼影是偏肉粉色的，用涂抹工具晕染开，画上眼睑下至会放大双眼，迷死你。左边也是一样的步骤，这里插一嘴，涂抹按照结构来哦。眉粉也画上，哇呜呜一下就变浓密。这里也是框选工具，把鼻侧影整出来，想要立体小翘鼻就得多打修容。也是晕染自然，顺着结构用。继续加重明暗交界线，夹一下鼻翼两侧，涂抹开，加深嘴巴，以画括号的形式把唇纹表现出来。唇缝线也加重，咬唇妆走起来，把不自然的地方晕染开，适当留一些唇纹，脸部也打一些修容，想学化妆的也能适用。给瞳孔提亮，画个花里胡哨的美瞳，用涂抹笔刷做出纹理，最后点上不灵不灵的高光，哇呜呜迷人的眼神。鼻子也来上，玻璃嘴嘴画出来，氛围感拿捏住，点上散落的小痣，太 beautiful 了，886。